你都多大了？该分床睡了。像你这么大的人早都自己睡了。我多大了？你4岁了呗？我4岁，你让我自己睡。我爸40了，还跟你睡，你咋想的？不是，哎，你爸那不是你爸吗？那能一样吗？咋不一样啊？他还不如我呢。我敢叫你说妈，他敢吗？你这孩子，跟你是说不明白了是吧？你要学会独立。你想让我跟我爸同地，你就直说。啥独立不独立的？那他咋不独立呢？就让我独立。行，你爱去哪儿去哪儿，给你生不起来气。关灯去。哎，好嘞，遵命。骷髏嘅你下大你嚟之前，阿教你個follow 啦，OK 嘛？